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凤鱼观看。魏无羡，我这穷山僻壤的，哪里有什么好东西？魏无羡悄悄地呲了呲牙，不知道也好，知道了还得抢。姬若男大咧咧地在饭桌一边坐下，却不接傀儡递过来的银块，只从魏无羡哪里夺了酒壶过来，给自己满满的斟了一杯酒，一仰而尽。姬若男好酒，他咂咂嘴，抿了抿唇，又倒了一杯。这次却不再牛饮，开始小口啜饮起来。明月也不管魏无羡两兄弟喝酒，招来傀儡准备把刚才用过的菜食都撤下去。魏无羡机敏把剩下的汤又重新盖上，打算顺着明月的布置，不着痕迹的把他的宝贝汤品给藏起来。姬若男慢着，姬若男也不是好糊弄的，立即制止了明月，指着两人手上的菜品道：姬若男不用换了，一家人不讲究那些破规矩，放下，放下。明月闻言，只得讪讪的把菜又摆了回去。魏无羡才不管姬若男说的，径自把汤给严严实实的盖了回去，放到傀儡提着的食盒里，头也不回道：魏无羡，我这汤可是给蓝湛留着的，六哥，其他的你随意。蓝湛亲手做的汤，谁也甭想。蓝湛亲手做的汤，谁也甭想。姬若男筷子一顿，哭笑不得，妈的，小八这鬼灵精，老子想吃的就是你手上那汤，你给藏起来是怎回事？还有那么多，分哥哥一碗怎么了？护士护到这份儿上了，还勾得他偏就想尝尝鲜。小八这碗汤，今天他还就打结定了。眼见魏无羡捧着大汤碗，转身小心的装入食盒，放在桌上的还有半碗，应该是魏无羡落下的。姬若男顿时银块一放，长臂一伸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第一端一转，那剩下的半碗汤就落到了他的手中。魏无羡，六哥！魏无羡听得动静，回头来看，顿时气得跳脚，扑过来，伸手要抢。魏无羡，那是我吃过的，你土匪啊，连剩下的也抢！明月忍笑忍得辛苦，却半点不敢作声，只把眼睛弯成了豆角。这两位都是大爷，他但凡露个声，立马就会被他们对成马蜂窝，做壁上观多好！哈哈，姬若男，嘿嘿，饿你个10天半个月的，看你还嫌不嫌弃？反正我是不嫌弃，有的吃就成。姬若男嘿嘿笑着，轻轻一跳，避开了魏无羡抓过来的手臂，还不忘右手一滑，一仰头，仅剩的一块排骨立即滑到了他的口里。嘿嘿，抢三哥和四哥的不成，几个姐姐妹妹的他也没戏，抢小八的可不就是手到擒来？姬若男嘴里塞得满满的，两腮鼓鼓的，得意的趁着两人错身的空档，还冲魏无羡眨了眨眼。魏无羡一击不中，捞了个空，一侧身又被姬若男躲过。等到他再抬头，就见姬若男这家伙已经动作极快的把最后一块藕也塞进了嘴里。姬若男挤了挤眼，嘴里包着食物说不了话，却把空空的碗底亮给魏无羡看。看，迟了，哥哥吃完了，可恶的六哥！魏无羡恨恨地白了姬若男一眼，你周变的这么能吃？嘻嘻。姬若男努力露出雪白的牙齿，笨蛋弟弟，让你不给哥哥吃，我这不是照样吃到了？要说起来，姬若男也是悲催，从小到大，不是被哥哥们欺负，就是被姐姐们调教，如今好不容易来了个弟弟，这修为看着也是蹭蹭蹭的往上涨，逼得他也不得不努力修行，不然说不定哪天连这个最小的弟弟也会爬到他头上了。像抢吃食之类的事，在他们兄妹几个里是再常见不过的事，谁抢到谁赢。当然，修为高的自然是力压众人，魏无羡自然也是知道的，他修为本就还差六哥一大截，抢不赢也无可厚非，更何况那半碗汤早都没了，再争也没用，因此无可奈何的找位置坐下，恨恨地白了姬若男一眼。魏无羡便宜你了，你且等着，总有一天我要抢回来，不就是仗着修为比他高吗？哼，总有一天他绝对会超过六哥，到时候把六哥的好东西全给抢了算数。姬若男呲了呲牙，眉飞色舞的笑笑，那也到时候再说。横竖今天他赢了，见魏无羡老实的不追了，姬若男也停了下来，把空碗扔给了身后的明月。
自顾自坐下。肌肉男眯着眼，细细咀嚼着嘴里的味道是不错，可也没什么特别啊，不就是常见的排骨莲藕汤吗？肌肉男不就是碗排骨莲藕汤吗？这么小气，连一碗汤都不肯给哥哥，白疼你了。吞下了食物，肌肉男才嘟囔着道：“魏无羡，那你倒是别吃啊，你也不缺这点。”魏无羡白了肌肉男一眼，那能一样吗？这是蓝湛做的，蓝湛专门给他做的。肌肉男哥哥，这不是饿了吗？话虽这样说，却不见肌肉男有半点不好意思，反而厚颜无耻的又开始夹菜。魏无羡撇了撇嘴，没说话。他才不告诉六哥那是蓝湛做的，他又不傻。肌肉男还有没？肌肉男转向傀儡手中的食盒，刚才小八还收起了一大碗。魏无羡别，没了，这是给蓝湛留的。魏无羡立即把傀儡手中还提着的食盒收进乾坤空间里。六哥也是个没皮没脸的二货，比他好不了多少。这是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肌肉男舌尖舔了舔唇角，咂咂嘴。肌肉男不给就不给，不就是一碗汤吗？小气，回头哥哥让清溪给你炖上一大锅，让你慢慢吃，不用这么抢。切，不就是碗汤吗？要说炖汤，清溪的手艺也是不错的。魏无羡努了努嘴，做了个鬼脸。魏无羡，稀罕，再好吃也不是蓝湛做的，他宝贝的不过是蓝湛的一番心意而已。不过这话他可不敢说出来。若是被六哥知道这是蓝湛亲手做的，只怕这剩下的汤也就保不住了。肌肉男倒是没再纠缠，一来是已经知道了味道，二来既然是小八给蓝忘机留的，他也没好意思再去抢了。虽然他琢磨着蓝忘机这会儿只怕也没心思用饭才是。明月见肌肉男和魏无羡言归正传，皆安稳地坐回了位置，老老实实喝酒，这才带了傀儡们离开了房间，还贴心的把门给魏无羡兄弟关上了，命令傀儡们和门人随时在房门外布下了结界。明月自己也站在距离大门不远处的松树下，看着脚下逐渐次第亮起的灯火，脸目沉思。六少爷是去姑苏协助姑苏蓝氏改进破障音的，没事断然不会这般突兀的回了夷陵，这么急着赶回来，只怕是有重要的事要跟少爷商量。在思及天已擦黑仍不见回来的那白色身影，明月心里隐隐有些担忧。少爷好不容易才跟韩光君走到今天，情谊相投，并肩携手，还希望不要是再起波澜才好，否则只怕这天又要变了。这还是魏无羡夷陵大礼之后第一次跟肌肉男独处，兄弟俩都喜欢杯中之物，也都是海量，自然该喝得痛快才是。可魏无羡却见肌肉男眼角眉梢似是有些阴暗之色，好几次似是有话想说也不见开口，完全也不符合六哥平日里疏朗爽直的性子。是什么会让一向爽快的六哥这般踌躇？魏无羡微微拧了拧眉。魏无羡，六哥。肌肉男抬头看了过来，魏无羡到底出了何事？魏无羡摇晃着手里的酒盏，一眨不眨地盯着肌肉男。肌肉男叹了口气，他此次前来就是想跟小八说这事，可这不是还没想好该怎么说吗？更不知道小八知道后会作何反应。当然，无论小八如何处理，他们始终都是站在他的身后的。区区一个姑苏蓝氏，能让忘机做小八道侣，还是抬举他们了？魏无羡挑了挑眉，魏无羡，我们兄弟还有什么是不能说的？若是云深不知处的事情引了，六哥必然不会是这般左右为难的样子，定然是痛痛快快的一番畅饮。可若是云深不知处的事情还没办妥，若非出了什么事，六哥也绝不会中途这样过来，会让六哥如此这般犹豫不决，难以直言的，只怕还是跟自己有关。魏无羡，六哥，是不是和我有关？肌肉男点点头。魏无羡迷了迷眼。魏无羡，姑苏蓝氏那些人说什么了，会让六哥这般为难？六哥的护短他自然是知道的，若真是针对他，只怕六哥早就暴走了，不把云深不知处搅个通透，他还出不了气。可六哥会为难，就说着这次的事未必是姑苏蓝氏那些老学究们的本意，
姬若楠看了看被酒意微微染红了脸颊的魏无羡，叹了口气，一仰头把酒盏中的残酒喝了个精光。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